今天是子怡装外挂的第32天，不知道这老弟刚刚低着头在想什么，爬过来跟他交流一下。刚在低头干嘛呢？现在怎么这么活跃了呀？他想反抗一下，目的是拖到他队友过来救他，可是葫芦娃救爷爷一个也别想跑。两位兄弟的小盒子永远要停留在这间房间了，稍微象征性舔一下包，其实也不是很肥，也就舔了几十秒钟。一箱瞬狙没打到，再来一箱瞬狙。这把前期操作的感觉并不是很到位，来到 R 层必须要秀点真材实料的。这小老弟在瞄着远处，可以顺着他的方向继续去找人。子怡果然是一个心理学大师，这个人被子怡逮到了，逮到就不要走了呀，留下你的盒子。不知道大家觉得这一局的观赏度是怎么样？我觉得100分，给个99可以吧？还想上房顶，必须阻止这一个危险的行为。完了，捡个包还被反击了。此时子怡还差一枪就挂了，这时候必须要慢放看操作了。移动马贴脸瞬狙，一枪爆头，这一枪有没有外挂的味道呢？其实为了做一起装外挂类型的视频，往往要打一天的素材，这样才可能打出这一两把很秀的。不要觉得每一把都这样啊，就像刚刚反杀的话，如果一枪打不中，可能子怡就挂掉了。防止他队友来回走位，发现了，刚一枪瞬狙打中，再来一枪瞬狙，可以回下当飞机了，跟旁边那个盒子一起吧。这局从 R 城走出来之后呢，感觉神清气爽。前面有两个三级头， AWM 是不怕三级头的，打得准的话一枪就死掉了。就像这样，其实刚刚子怡发现好像是还差一点点，但是还是判定是爆头的。奇怪呀，有时候判定就是这么的神奇。马路上有个人蹲着走路，教训一下他。他鬼鬼祟祟啊，走在大街上瞎搞。超远距离试一下盲瞬狙，可能打中也可能没打中，再来一枪精准的预判。最后一个老弟跟电脑的相似度高达 99%， 一枪终结他。